看我发现了啥？哇，这是一个完整的，这是它的触角，好漂亮啊！这是它的天灵盖，看，这是一整个。来吧，咱们把它放生了吧。哇，这个酱油，来点辣根儿，放一放，先尝尝它的触角。哇，漂亮啊！哇，再来个腿，哇，这腿好看，就这样。